相隔五年，草蜢再唱爆红馆，举行一连四场演唱会。昨晚头场，唔少艺人都有嚟支持，包括黄子华、容祖儿同妈咪、林海峰、卢巧音同老公 Sammy、关心妍夫妇、阿公苏永康夫妇、最近出山拍季前赛嘅童爱玲等等。演唱会开场，草蜢一连跳唱几首快歌，炒热晒成个红馆。唔止 fans 睇到超 high 拍，连嘉宾席上嘅 Joey 同子华神都企晒起身一齐嗌。呢个揈到肺都甩嘅子华神真系未见过。一向识得搞气氛嘅草蜢，就拎住全场观众玩人咯，十足开 party 咁开心啊！嚟到演唱会尾声，草蜢真系唔放过坐喺嘉宾席嘅 Joey， 直兴请佢合唱。不过由于限聚令，Joey只可以留喺观众席，仲要全程戴住口罩，同舞台上嘅草蜢对唱《怎么天生不是女人》。不过自然反应都要补补唇膏先，真系俾佢笑死啊！而坐喺佢隔篱嘅阿公都好细心，帮 Joey 揾歌词。看昨晚那场真是赞晒了。